对于咳嗽的处理，可能大家比较关注，因为这是常见症状。假如按照中医来分类，大概会分几个阶段。常见是外感咳嗽，另外一个是外感后期遗留下来的咳嗽，最后一个就是久咳。那我们今天先讲外感咳嗽。外感咳嗽在中医的分类之中可以分得很细，但是至少我们不要搞错一个，就是它偏寒还是热，就是我们平时讲的是寒咳还是热咳，它的处理是不一样的，而不是我们平时想起川贝枇杷膏我就买川贝枇杷膏，想起菊红痰壳叶就买菊红痰壳叶。首先第一个，寒咳怎么样？寒咳的分辨大概率是咽喉痒，而且遇冷空气或空调会加重。另外，痰多半是白而清晰，处理起来它确实比较适合菊红痰壳叶，因为这个药是温的，以温对寒。有没有更简单的处理方式？有，那就是善于利用我们厨房的调味品生姜。生姜是比较好的止咳化痰，尤其是寒咳的食物。好了，假如你怕生姜比较辣，你就配点红糖熬水，这是寒咳。下个热咳，热咳多半有什么特征呢？大概率会咽喉痒、痰黄稠，会有点口干。这种情况下就比较适合川贝类的中成药，比如川贝枇杷膏、川贝枇杷露、蛇胆川贝末这一类。记住了没有？外感咳嗽先分寒热。我是潘毅，传播靠谱的中医知识。